今天带着新买的猫粮，看看能不能遇到那只拦路虎小尖尖。小尖尖，小尖尖，咦，小尖尖，你知道这给谁买的吗？咦，又一个，咦，小黑。哎呀，你干嘛急呀？这个小金金的，这儿呢？得，小猫子，小黑过来，你全抢走了啊？这儿呢。哎，小金金也得吃，是不是？小黑，哎呀，还不是摸这个小猫子。小黑，过来，小黑。看来这个猫粮很香啊。又来一个，我天哪，又来一个。赶紧走吧，赶紧走吧。Good morning, everybody. 好的，有朋友问了这个角色的披风是怎么做的，还特意发了一个链接给我。哎，我专门就为你做一期这样的视频，因为可能还有其他的朋友有这种疑问，就是类似于这种飘动啊，头发的飘动。虽然之前讲了很多了，但是专门针对于一个具体的一个实例来说，有的朋友可能还是会比较懵啊。像他这个披风可能还带有一点 3D 的效果，是不是？其实它都是纯 2D 的，就绑骨呢也相对来说简单。那么我们今天就按照它的这个明日方舟 EP 什么 YUK 啊，原谅我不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啊，我是一个已经落后于时代的大叔，我完全不知道这个是什么。那么没关系，我们还是按照它的这个角色来做一个，因为我现在找不到原话，把这猫挪一边去啊。因为找不到原画，所以呢我们就照着它来画这样一个角色。然后你们可以看一下一个角色是怎么画出来的，我们从零开始。但是为了考虑到速度呢，我不可能画的跟它完全一样，所以呢我快点来画。来看看这个，好，给它定，哎，刚说定一下。好，就定在这样一个姿势吧。然后我们来画一下啊。快点画。首先你需要一个头，对吧？他呢也没有什么其他的动作，所以身体我直接画成静态的了，也不分层了啊。这胳膊是怎么待着呢？这是手吗？那是拿了个啥玩意儿？穿了个短裤。右手拿了一把雨伞。画角色的时候一定要封口啊。啊，这儿就不能这么分了。他的头发呢可能要分几层，前面一层，后面一层。这一层头发。然后后面还有一层头发，对吧？头发分了
分的比较细啊，咱们就简单一点。然后我只拿就画两绺头发吧，左边一绺，右边一绺。注意你在画油画的时候尽量把它画成直的啊，尽量是直的。然后我们再画披风，这个披风呢是盖在这个角色的胳膊上的，披风也尽量画成这种摆开的状态，尽量是直的。然后后面还有一个披风是吧，后面这个披风哎也是这样的，你看它是怎么摆的啊，后面还有一层过去什么东西，这个披风应该是分层了啊，前面一层后面一层。这儿呢就是一层这个水母，天哪。然后下面还有这种下摆。哦。那么它这个披风呢等于前面还有一层这个在边角盖住。哎它后面的这样一个东西。好了，我们简单一点就把这个角色精炼成这个样子。下面呢填色。哎，这是不是有一点赛博朋克的感觉呀？我觉得跟他的风格很像。好，我们的颜色上完了啊。行，就这个样子就可以来做动画了啊，这样就可以来举例子了。那么我们把这张图存上，保存。这是我们的原画，来存在TIFF这里吧。哎，对不起了啊，这位小哥或者是姐姐，我不知道是什么。好了，我们把它图层导出以后用 spline 导入刚才我们的那个角色的分层文件，在哪里啊，在这里 Y1K 创建一个新骨架。好了，创建之后呢，我们把它放在这个地方。今天呢，主要做一下它的披风的飘动，然后我们把这个角色存上，先保存好。TIFF犯什么错误了？我们老把东西存在它这儿。存好之后，哎呀，每天早上一来看到这个钉钉在这儿闪。我觉得特别烦躁，你看打开都什么东西啊，全给它点掉。今天算少的，因为昨天晚上我已经点过一套了。然后我们给它绑网格，旁边的网格绑的细致一点，如果你想飘的特别柔和的话，那么就多加一些这个点，网格要绑细致，中间呢可以把它稍微分的细致一些，再细致的话你可以多加两条线，然后甚至把它这种横向的线都加上，我就不加了啊，这个举例的加成这样就够了。嗯，我刚发现我少画了一把雨伞，对吧？我们为了尊重原著，我要把这个雨伞加上，所以回到我们的原画。哎，画一个 umbrella。哎，画了一个 umbrella， 这个 umbrella 分层应该怎么分呢？我看一下啊。管它分怎么分呢？不分了。懒得分，讲不明白。现在我们直接在后面画一把雨伞，是吧？这个让我想起之前啊，对，给它改造一下，是不是？这个让我想起之前就是
在赵四脑袋上那个雨伞，就这样的那个，画错层了，画错层了，在那个赵四脑袋上的雨伞太酷了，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的。尼古拉斯赵佛，就是这个样子的，是不是？好，我们给这个雨伞加一个颜色，这个颜色是什么颜色呢？那把雨伞很酷的，我记得上面有两种颜色还是三种颜色，对吧？如果你们要找到我之前比较老的视频，应该可以看到当时我画的那张尼古拉斯赵四的那张画，那是我的偶像。好，我们把这个 umbrella 存过来，存到我们的那个图里面。这个也给大家看一下，如果中途要加装备的时候，应该是怎么操作的。那么画一个以后，单把这张图存上。这个存的习惯不好啊。像这种帽子，一定要给它掰正啊，养成一个好的习惯。就是说，如果你有新的帽子，比如说以后你要加一个别的东西，加一个新的帽子，那可能就是所以说在这儿的时候，你就要给它画成一个稍微正一点的，然后在 span 里面给它掰弯。比如说我有很多帽子，都是画在同一个位置，对吧？这是一顶新的帽子，这个帽子很酷，是不是？那么就是这两个帽子呢，我们把它尽量放在同一个位置，都在这儿，是不是？这就是两顶帽子，没什么区别，考出来吧。这个就是 hat two， 然后这是，你看老师总是要讲一些额外的知识，这就是 hat one。然后在这里面呢，把那两张图拖拽进来 ，at 1 at 2，对吧？这是原著的雨伞，那么我们给它戴上。这是我给它加的这个帽子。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把两张图拖拽到一个插槽里了，对吧？然后你想要哪个帽子，直接在这儿切换就可以了，非常的方便。所以原著是帽子，是雨伞，我们就放雨伞。好了，那么我们接着给它绑骨啊。这个 hair， 现在有个问题想问大家，就是不知道大家在这儿看我的视频是属于动画专业的呢，还是属于爱好啊？有一些朋友，如果你方便的话，可以告诉一下我，我想了解一下啊。你以后如果是动画专业的，是不是在读？你以后想不想从事这个专业？那比如说进入动画公司啊，或者游戏公司，趟入这趟浑水，对吧？有想不开的朋友可以告诉老师。因为我脱离这个时代太久了，现在不太了解当今的这个社会，我跟当今一代已经脱节了。这个头发呢可以这样来分啊，然后后面的头发。今天咱们主要用的方法就是偏移大法，很省事儿。虽然我之前讲过曲线运动，但是我大部分的时间还是在用偏移大法。曲线运动呢，是辅助你调节一些更细致更极端的一些问题。在这种动画里面，它都是偏移，肯定都是偏移大法。行了，那这几个还有一个后面这个我们把它绑定好。
真正在这个项目里面不要像我这样加网格，我加的太随意了，一定要加的再细致一点。行，然后呢给角色绑骨嘛，还绑还是得绑啊，虽然身体它没有什么动作，但是养成好的习惯啊，还是要按照这个规则来绑。你可以绑的简单一点，因为万一它要动的话怎么办，是不是？这是身体。你看它胳膊上的这个披风呢是从胳膊延下来的，所以啊它这个披风一定要这样来绑啊，就是前面一个骨骼，后面一个骨骼。这个骨骼呢，然后用拆分的方法，我们就拆成六个吧。后面这个也拆成六个。然后是右手的披风，右手的披风沿着右手拐过来。哎，这儿有一个披风。这样下来。然后它这个呢，它这个应该还是，我们先把这个拆一下啊，拆成五个吧。然后这块披风呢，应该差不多从这儿分下来，从这儿分下来，分成这样一个披风，分成三个吧。哎呀，三三见九，分成三个。然后后面还有一块，看到这个地方还有一个。然后这个披风应该挂在哪儿呢？想想这个可能后面挂的有点长了，可以稍微调一下网格，这个。放在这儿吧，差不多。这个也分成六个，哎，这是七还是六？分成六个，然后再来绑头。头呢，如果在头上有头发、还有帽子什么的，那就尽量在这个头顶给它单建一个骨骼，这个作为帽子和从上面垂下来所有头发的主骨。这个就是一个定位的作用。那单建一个骨骼给帽子，然后从这儿垂下来三根骨骼，是这个头发，这儿三根骨骼，这儿三根骨骼，然后是它，对吧？还有这个，还有呢，后面头发我直接这样垂下来。其实中间这一部分还有啊，你可以分的再细一点，我就不分那么细了。三根骨骼在后面，这个拆一下，这个拆成五，这个呢我也拆成五。好了，绑定，绑定。这个呢绑到前发，然后是后发。你看老师的神眼，这么多骨骼都知道是干嘛用的。看看，绑定，检查一下权重呢，我就不细调了啊，因为本来画的就很糙，是不是？如果骨骼太多的话，可以呢给骨骼改一个颜色。那比如说这一部分的骨骼都是后面头发的这个骨骼，所以我把它的颜色换一下，这样分的就比较清楚。那么前面的骨骼，前面头发的这个骨骼再换一个颜色，对吧？这个看的就比较清楚了。然后这几套骨骼加上前臂，直接绑在前面这个披风上。好，这几个骨骼呢是后面这个披风，对吧？这儿可能有点问题，因为这个骨骼跑到这个网格外面去了。对，撤销一下，我把这个骨骼调一下，把这个
网格拽到骨骼，把骨骼覆盖住，否则它有可能绑不上。好了，然后这几根骨骼呢，这几根骨骼绑在前面这个小三角上，这个基本就绑完了。哎呦啊，这个还是出问题了。还是出问题了。这个，哎，怎么把这个也绑上了？重绑一下，我看看。绑定。绑定，行了，先绑成这样，我们看一下，刷一下自动权重，还可以，那这个骨骼也得绑上。重刷一下自动权重，看看有没有问题。可以吧，先这样。好，那我们的骨骼就绑好了。绑好之后呢，进入我们的动画 animation。现在呢，来做一下它的飘动。我们看一下它的飘动啊，哇，漂亮，是吧？这么柔和的动画怎么调呢？基本就一个方法，偏移大法。哎，在第一帧，我们把这一套骨骼选中。让它飘过来，飘过来。如果尾端，注意啊，偏移大法的尾端要给它单独的调一下，白的稍微大一点，然后再调这个骨骼。我们先让它的动画完全同步，完全同步起来。好，这个也是，这个我们让它。也往这边弯吧，都先往一边弯。这种动画其实非常常用啊，所以我把这个单拿出来讲，我觉得对大家也有好处。末端，末端调的大一些，动作大一点。谁能告诉我明日方舟到底是什么？哎，然后这几个小的头发呢就不用飘那么大了，我大概调一下啊。让它后面还有一个后发，也是大概调一下，保存一下吧。好，这是第一帧。然后图层呢有点问题，这个图层啊我调一下啊，尤其这个，对吧？它这个披风是在最后一层的，那这个披风呢应该挨着它，所以调到这儿。好，调好图层，回到我们的动画。这是第一帧，然后我们调60帧吧。60帧的时候，把这些披风调反，沿着反方向给它甩出去。哎呀，我突然想到一个问题，这个，调的骨骼太多了，骨骼太多，调偏移非常麻烦，我怎么就没有想到这一点？简直是噩梦。每天被公司洗礼，然后还要调这种动画，现在一看到偏移动画我就害怕。你想想，其实偏移动画的原理特别简单，然后我就奇了怪了，为什么 Spine 这个软件就不能把
偏移动画加一个数值，输入一个数值，后面让它自动，后面几个骨骼自动计算。啊，这个就做不到吗？哎，太可怕了。如果飘的跟原著不太一样，啊，不要怪我啊，那是原著的问题。我现在已经开始担忧了，不知道调完了会是个什么样子。这个我现在没办法赖原画，因为原画是我画的，这个怎么办？哎，好酷，好酷！哎，调错了，这应该是，这不是最后一帧，是中间帧，我摁错了，把这个偏移去掉。这是中间帧啊，把中间帧拽到三十帧，然后第一帧复制到六十帧，这样的循环动画是不是？老师晕了，速度感觉有点快，我把它拽到八十帧吧。啊，这是 Spine 4.0 啊，4.0以上的版本，它这个拖拽很讨厌。4.0 以上的版本选中以后要等一下，这个篮筐才能出来。感觉还是有点快，100帧。好，然后加一个曲线，它这个曲线在这个位置。有些位置可能要微调一下。好了，调完之后注意啊，我们先来调这个披风。披风这四根骨骼直接调偏移，偏移五帧吧，偏移十帧。感觉十帧幅度会大一些。那第二根骨骼就是，哎，想一想，五帧还是十帧，不知道，先调五帧吧，五帧。然后第三根骨骼十帧，第四根骨骼十五帧，五是二十帧，第六根骨骼二十五帧，然后还有这个是，它是三十帧，看一下效果。嗯，还可以，还可以。然后呢，这个我们没调，这应该是偏到二十帧，这个就偏到二十五帧，对吧？这种披风的感觉就做出来了。当然，我这个网格绑的不够细啊，可能末端的骨骼再加几根，然后网格细一点，它这种漂移的感觉就做出来了。看看跟原著到底差在哪儿？到底差在哪儿？它有一个偏移啊，它。里外的骨骼，内部的骨骼跟外部骨骼并不是完全同步的，所以呢，可以在整个动画调完之后，整个外面这个骨骼整体给它做一个偏移，稍微差几帧，别让它们完全同步，对吧？这差的有点多了，二十帧左右。这根骨骼呢飘的幅度有点小，所以在这儿我们给它稍微往外再来一点。这个也是。这个就不太好调了，它这个漂移之后，如果你看啊，现在这个我来调一下啊，如果我们在偏移之后还要调它这个幅度，把它调大，那可能后面起始针的位置就不是特别合适了。如果你想调的特别准确的话，就要把调完的二十帧复制到一百二十帧，然后把这帧删掉，一百帧删掉，重新定一个关键帧，把它复制到第一帧。哎，好，然后呢，我们再来调头发，第二个骨骼啊，第二根骨骼全选。五，偏移
五，第三根骨骼，我天哪！三，一二三，这是时针，然后第四根骨骼，还有第四根，这第四根，这个没有了吧？这第四根，这是应该这个骨骼。十五，他，这是二十，对吗？我都晕了。啊，像这个呢，这个前面这三绺头发，它的啊，前面三绺头发重新调一下，因为它本身这个弧度就比较小，所以它偏移的这个幅度可能要再大一些，五针可能是不够的。那么我们先把它调回去，第二根骨骼给它调回来，调回来，把后面多复制的这个针删掉，然后第三根骨骼也把它调回来。是吧？这简直是折磨。咦，我们中间有一个调错了，一个一个调吧。啊，这个没调。哎，调回来以后呢，然后第二根骨骼，第二根骨骼幅度稍微大一点，我们可以调十针，然后第三根骨骼调到二十针，幅度稍微大一点。这个。哎，感觉曲线出问题了，调一下曲线。偏移之后的曲线，你看调完了以后会变成这个样子，注意看，会卡一下。这种情况呢，如果想修的话，那就在曲线状态下图表，注意看啊，那你改就要这样来改了，把它首尾相接的这个曲线对上，首尾相接的曲线这样对上。就基本能调整它的那个卡顿的问题。低版本的一样啊，低版本只不过不在这个地方，是在那个曲线面板里面去调，一个意思。这个我又没调。基本可以解决这个问题。那在这个幅度太大了，哎，这我是没调偏移吗？多少十针？十五针？二十针？啊，刚才那个没调偏移。好了，那么在所有的动画调完之后呢，也是让这些头发别完全同步，稍微岔开一点。稍微岔开一点，但是在这个之前呢，告诉大家一个技巧，注意看，现在即使我们把它的左边这个骨骼跟右边这个骨骼已经调的不是完全同步了，但它们的速度跟节奏还是一样的。这个有的时候看时间长了，还是稍微有一点这个枯燥啊，图层错了，这个图层它应该盖住前面的披风，哎，它俩换一下。所以呢，在这种情况下，让他们节奏有点区别，那怎么办呢？把你的动画整体延长100帧、300帧，甚至到400帧都可以。注意看到400帧之后，那比如说左边这一绺头发啊，它的右边的头发啊，它右边这个头发，在400帧长的情况下，我们可以删掉后面100帧。直接把这300帧延长到400帧，注意看，这样的话它就不会完全同步了，把等于这边的头发会慢一些，右边头发速度会快一些。包括这个也是，我们可以把后面这个披风啊调这个吧，后面这个披风，我们可以再复制100帧。
或者到后面到500帧，然后把它缩短，把它缩短到400帧，这样它后面整体的频率会快一点，会比前面的快一点，它们就不会完全同步了。当然这个要求在你整体动画够长的情况下，不能说200帧就去调这个，那可能它们速度偏差会比较大，这是只是一个方法。那比如说这个头发我想让它速度快一点，那怎么办？一样的方法，复制一个到500帧，复制多了500帧，然后缩短到400帧，整体时长一样就可以。如果后面差个1-2帧单独调一下，你看它就不会完全同步了，是不是？然后这种简单的调节呢，就是直接转一下关键帧，别让它位置一样就行了。后面这三个头发也是，这我就简单的直接转一下整体的偏移就可以了，让它们有一点区别，好吧。这就是这位朋友问的这个披风漂移的方法，我们用的全是偏移啊，调节偏移的方式，开始用骨骼去定披风两边的这个绑定，看看骨骼，对吧？最后调一些偏移，然后调一些节奏啊、时差等等就可以了啊，非常酷，是吧？跟原作比一下。看来我还是挺遵循原著的，是吧？哇，人家整体都有动作。好了，那大家知道方法就可以了啊，自己回去练习。这个东西主要还是练习啊，多调一些角色，然后在细节上按照老师的这个方法，就是调偏移、调节奏，那没有什么太复杂的东西，你熟练就好了。那么今天咱们的小教程就讲到这里，有问题给老师留言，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哎呀呵，哎呀，这什么呀？这是什么呀？我的天哪！好玩吗？好玩。哎呀呵。我爷这什么玩意儿、啊？我佩奇呢？怎么风这么小的？啊，哪儿去了？看不见了，我找不到了。哎呀！哎，哎呀呀！好宝宝。去了，下去玩会儿去吧，我有工作了啊。